走吧。我觉得这个真的看不出来。我是来给你们送果子的。哎，哎，穿一个红红红鞋子的是张云龙老师，他是高老师，他是高老师，他有个假胡子，这个是白老师，白老师，我们都不是，你们都是，我看你是白老师，你是白老师，我们不是，是。你们往后站，他们真的太聪明了，我们像个傻子呀，我们四颗太打击了，上来哇还没说就被揭穿了，这简直是一个天大的一个耻辱，太失败了，没别的，失败，太尴尬了，没有人这么尴尬过，我们三个扮小丑，真的小丑真的就是我们三个了。